大家好，这里是合众诚品商学院出品的百度引流系列课程。这一节主要讲解百度文章编写规则以及注意事项。软文部分呢，我们分几节来讲啊。这一节主要讲思路和规则然后我会有连续几节的实操部分。首先来说一下什么是软文啊。软文也称之为内容营销。内容营销也是互联网引流必备的一个最基础的课程。如果你要是不会软文的话，那你做的一些东西可能是没有效率的。因为有些东西呢，主要就是依附百度来生存的，是吧？那就像我们做推广也是一样，大部分做的都是一种百度的引流因为百度的流量还是比较精准的。那首先呢，我们要把这个软文给弄明白然后搞懂它们之间的这个收录和排名的关系然后怎么去征服这个百度搜索引擎呢？那么软文肯定是最为重要的那么现在说到软文呢，一些微电商做软文其实都是有个误区都是认为通过优质的内容来吸引客户，但是却忘了量变才能产生质变的这个道理。正常来说呢，就是通过优质软文达到引流目的是没有错的。这个我在之前的课程也讲过原创内容的一个重要性。但是做微商竞争比较激烈的前提下呢，量变就变得很重要如果要是过分的追求这个质那么就会花费很多时间在这个软文上，同时呢量也没有堆积出来的话，也是没有效果的毕竟我们不是做自媒体的，对吧？我们也不是指着这个内容创业来达到变现目的的，是吧？我们只不过是以这个软文为导向然后来针对标题、关键词，然后让客户进行搜索，对吧？那么既然是精准客户呢，软文就变得没有那么重要了，是吧？而且百度上的一些微商软文呢，相信大家也能去查到，是吧？也没有那么软，对吧？其实都是硬生生的一些广告介绍。所以一般做这种微电商软文引流的都是有这样的一个误区包括很多学员也是一样不知道传统的一个观念呢，还是说这个团队里面教的都是把重心放在这个软文质量上但是每个人的能力不一样，对吧？文化水平也不一样不是每个人做微商的人都是文科生毕业，对吧？那自己都没有一个概念的话，你怎么能写出来这种吸引人的软文呢？是吧？我不是说要求原创软文的高质量的这种思路不对可以负责任的告诉大家，百度确实是越原创度越高的这种文章收录就更容易但是有的人呢，真的是为了做原创文章，写一篇文章花了3个小时，对吧？那你一天能发多少呢？是不是？一天跑去睡觉的时间能写出来5篇，对吧？然后你就发5篇呢，是吧？那也太少了，没有意义，是吧？而且最重要的是像我这种不会写软文的人通过方法和工具然后来实现原创软文分分钟就搞定而且我1小时我能发200篇，对吧？那么对比的话呢，谁的效率更高呢？肯定是像我这样发的收入更多，对吧？排名更多，对吧？而且所谓的这种软文质量高无非到最后就是给我们这样的人做了加一，对吧？我们拿着你们所谓的这种高质量软文，然后通过方法进行修改，对吧？然后变成我们自己的这种原创软文了。所以，我不是说原创软文这个思路不对而是想表达，尽量不要自己去花时间去写更不要过分的去追求这个质，而忽略了这个量的重要性。现阶段呢，这个量变才能产生质变这样才是王道而且现阶段做这个微电商的做百度的文章几乎没有比较原创的文章，大部分都是东拼西凑来的并没有什么实际的价值。像一些就是专门做 SEO 网站和这种自媒体平台的那种文章，一般原创度相对来说会高一些所以要看你的竞争对手是啥样的，对吧？虽然百度蜘蛛它喜欢这种原创新颖的文章但是你每天发布的量少，你的量做不起来也是一样没有效果的只不过是原理上说更新颖的东西，更原创的东西往往会被百度收录并且排名但是在我看来呢，软文只不过就是起到一个收录的作用，对吧？
当然百度规则肯定是没错的啊，我们要按照这个百度规则去做，对吧？好的文章它不仅收入高，客户也喜欢啊，对吧？但是那是内部流量网站的一个原理，对吧？那例如像这个今日头条，对吧？或者是自媒体平台啊这样的一个网站的原理。对吧？一般像这种新闻源啊、推广平台啊之类的，主要就是靠着自身网站的权重，加上内部布局和外部优化，对吧？所以要求自然就没那么高了。所以我们呢，用一些方法和技巧，快速的批量的给软文弄一个符合收录标准的，对吧？不仅快速，然后提高效率啊，我们做的量也能堆积起来啊，有了量的保障，效果自然而然也就来了啊。所以这才是我们应该做的事儿啊。那好，这里我就是给大家捋顺一下这个思路啊，然后我们继续往下啊。然后百度引流编写规则以及注意事项啊。当获取原创文章之后呢，我们接下来需要去对文章做一些加工，就是把文章处理成利于百度自助抓取的收录的文章，并且关键词呢符合 SEO 文章的一个优化标准啊。这个取决于你的这个标题和文章以及这个文章关键词布局的一个匹配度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具体操作方法啊。首先第一个呢，在标题中出现关键词1到2次，这个是最重要的啊。然后标题要符合逻辑啊，不能硬凑啊。你重点想优化的关键词呢，一定要放在这个标题的前面啊，这方便以后我们优化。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的这个标题里面啊，首先要有关键词，对吧？有关键词收录排名了以后啊，客户搜索才能搜索到你啊，并且点击你的这个信息，对吧？那客户搜索和你的标题上面的关键词匹配度越高，被搜索的几率就越大。那出现1到2次呢，那你的权重就更高，更容易匹配但是你的这个标题也要符合逻辑啊，不能为了匹配全部都放上去一个词啊，那是不可能的啊。然后呢，为什么要放在最前面呢？因为我们一般做这种长尾词呢，长尾词里面都是包含一个核心词的，对吧？那么放在前面呢，是方便我们后期来做这个 SEO 优化来操作的。所以你重点优化的关键词，记住一定要放在前面。然后是文章必须对应标题啊，让百度支柱认为这是一个匹配的文章啊。不要你文章上面写的是某某某减肥，对吧？内容上写的却是某某某化妆品，对吧？那肯定是不行的啊。然后文章这一块啊，排版课程前面已经讲过了文字和配图的一个具体情况啊。这里主要讲一下关键词布局啊。关键词布局要在文章前部分啊，第一段落最好关键词能出现2到3次，然后在文章中部啊，关键词出现1到2次，然后在文章的尾部啊出现1到2次啊，这个就是把标题关键词加入到你的文章里面啊，很简单，这样的话就方便于关键词布局的一个优化标准啊，也就是说一篇文章500到1000字整篇段落中出现5到10次左右就可以了当然每一篇这个文章长度是不一样的啊。那么我们要根据文章的长度来控制好这个关键词的密度的一个范围啊。这里大概给大家一个比例范围就比较清楚了就是整篇文章关键词密度范围是8%到15%超过15%就容易被判定为这个关键词堆砌了是不可以的。如果软件批量操作的话我们无法一个一个文章进行修改，对吧？那这样很麻烦。那么这里讲一个办法就是把每个文章的标题，对吧？直接插入到你文章里面就可以也就是说，你前部这个段落后面加上你的一个标题，然后中间这个段落后面加上你的标题，然后尾部段落后面加上你的标题这样也会起到一个同样优化的效果这个仅限于是软件发布然后软文第一部分呢，最好留一段这个比较吸引人的广告为什么在第一段呢？因为蜘蛛爬行查重的时候，先查重的就是你第一段开始，对吧？那么你第一段比较新颖，是原创的，这无形当中增加你文章整体的一个原创度更容易被这个百度蜘蛛抓取收录这是第一个点。
然后第二个点呢，是因为我们之前做过这个数据分析啊，一般就是百度搜索用户在一个页面上停留时间很短啊，没有人会完完整整的把一篇文章从头到尾看完的啊。所以我们既然做广告呢，那么开篇我们直接把这个广告曝光出来啊，一定要吸引到客户啊。一般客户呢就会看一个开篇和图片啊，最后结尾大概看一下，对吧？所以我们在这3个地方做好布局就可以了啊。根据你的这个产品去设定一段吸引人的一个广告啊，比如说某某品牌创始人微信多少多少多少，对吧？然后赠送什么什么什么，或者是我们会帮助你怎么样，对吧？或者是像我们比较常用的是什么赠送一套价值1980的全网引流技术免费领取，对吧？支持1对1指导之类的，对吧？就是类似这种比较吸引人的，然后大家可以自己去发挥想象力去写啊，就是怎么吸引人怎么来啊。那么好，我们继续往下讲。然后是提高百度转化率的一些吸金文案的模板啊。那这里罗列出来2点分享给大家啊。首先第一种就是微商招商文案的一个模板，这种目前也是很多微商团队比较喜欢的写作模板，因为写了这些东西呢，会让客户啊更加了解我们。然后，因为客户买东西是找我们买，对吧？所以说我们需要给他做一个详细介绍，对吧？让客户更加的信任我们，然后选择我们。我们看第一个啊，就是需要写我们的一个公司集团的背景，对吧？凸显出我们的这个集团背景多么厉害，它的优势，对吧？比如说你代理一款微商产品啊，你的公司背景肯定了解的，对吧？然后就把这些背景通过文字的形式写出来，然后放到文章里啊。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团队长的这个经历介绍啊，比如说你通过做这个微商，对吧？赚了很多钱，然后帮助很多代理实现了多少多少收益，对吧？比如说你帮助了多少多少代理实现了月入过万的小目标，对吧？一般一些做得好的团队老大啊，喜欢以这种形式去打造个人 IP，因为代理也希望跟一个比较靠谱的老大嘛，对吧？反正就是写自己做过的一些好的事情，帮助过别人的事情，成就别人的事情啊，让想做你代理的人呢，看到这些文案的时候呢，就会比较信赖你因为我们就是做代理去百度搜索的时候呢，他可能去同时加几个人不会说只加你一个人的然后他就会在这里面进行一个对比，对吧？如果说你有自己的介绍、宣传和你的团队、你的经历，对吧？你做的比较好，你比较牛，你只是大咖，对吧？那你能帮他赚钱的话，那他肯定是选择加入你的啊。那再然后呢，就是一个团队业绩销售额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包括你这个就是团队的前景就是根据这个产品还有你们公司发展的一个方向以及这个市场的前景还有一些就是团队的氛围等等这个都是很重要的我们都可以把代理群的氛围给它截图，然后保存后插入到我们的文章里去因为团队群的气氛决定了你的这个市场如果说你们团队的群每天都死气沉沉的话，那么你的这个生意包括你的代理的生意肯定也不会怎么样也不会很好所以说我们需要把我们的这个团队好的那个氛围的截图，然后团队的一些福利然后给发布出去当一个想做微商的人找到你，对吧？他可能会比较在意这些团队的一些什么福利什么优势就是比其他团队和微商都有一些优势的福利和优势，你要展现出来给大家看比如说我们团队培训老大对这个代理商1对1的这个指导，手把手教引流因为引流是所有创业者微电商的一个痛点如果说你很会引流然后你也可以去教你那些代理去引流，那么他一定会选择你的，对吧？因为你解决了一个核心的问题，就是人脉的问题、客源的问题再然后呢，就是一些打款截图就是代理给你打款或者说你的零售反馈图以及代理的疯狂补货图这就证明了你和代理出货都很好，对吧？代理赚钱也很快客户也会比较倾向于你这个也是很重要的
其实这些很好理解啊，大家就去仔细看一下就可以了。就是你实实在在的帮助到了别人，对吧？就是你帮助你的代理赚到了钱，就比如我们帮助我们的学员引到了流量，对吧？就是流量可以让他们变现，对吧？然后他们就会非常感谢我们，然后对于我们的这些潜在客户呢，就会有一定的这个影响，对吧？因为别人都喜欢看反馈啊，对吧？都是想看到别人做的如何客户认为别人都赚到了钱，那自己一定也可以啊，对吧？因为这就是目标客户想要看的东西，那我们就要把这个东西做出来给他们看啊。然后再看第二种就是针对公司企业的了第一个就是这个公司的一个业务介绍首先要介绍你的公司具体业务是什么一定要介绍非常清楚。然后就是产品的一个实拍证书等等以及这个产品功能的一个图片然后就是代理商政策具体的一个代理制度和模式，以及一些提成的一些方案然后呢就是你的公司的产品有什么优势对比同行有哪些优势这个也要写清楚。再然后就是一些联系方式。这个模板呢给到大家呢，大家可以根据模板大家自由发挥的我只是介绍一下这个东西是怎么写具体的一个写法，然后具体怎么去做呢，还是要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去来就是不局限于这些其实文案就是设身处地的去想你的客户想看什么，对吧？什么能吸引到你的客户，对吧？然后就围绕着你的产品去写就可以了。好，那这一节课就到这里下节课我们继续讲软文部分。